这狗长得可不赖，我离老远都看到了。这小狗长得怎么说不出来呀，我的天哪，你这年纪轻轻的就养狗，你不学好。哎呦我的妈啊，鱼了。这狗长得不错，我离老远都看到这个大狗了。小狗长得也挺哇塞，但是这个大狗是双血统的吧，你看这品相，胸毛啊，腿毛，它的父亲是吧，小狗的父亲啊。这两个小狗长得也不赖，这是公的还是母的呀？这两个你能抱抱我看看吗？我看这一条好漂亮呀，哦天哪，挺肥的呀。哎呦我去，你抱抱抱起来看看，我看小哥。哎呦我去，这可以啊，这大脑袋是小宽嘴，正儿八经双血统的，它的这个额段以下啊，嘴和天灵盖它是1:1的比例啊。这骨架这可够粗的呀，和我胳膊比一下，我来看一看，这比我的胳膊都粗了，我的天哪。这个这是公的还是母的呀？这两个一公一母，怎么就这两个狗啊？其他的都在家是吧？这狗漂亮呀，可以啊，你看这大耳朵。那这个狗，小狗的情况呢？证书、芯片还有疫苗情况呢？疫苗也齐全了，也去好虫了。哟，这狗真漂亮！你看，你抱着它孩子，它看着虎视眈眈的瞪你呢。啊，这狗真漂亮。这狗得多少钱呀？5000块钱。5000块钱是给两个还是给一个呀？5000块钱一个。那能送个大狗吗？送个后面的大狗吗？我把我送给你吧。我不要，我不要，我不要。我们是来看狗的，我们不看人。你这年纪轻轻的不学好，这是动不动就把人送了。哎呦我天哪，这也太肥了。那就这两条吗？家里还有是吧？你赶紧把这个放下吧，你看把它给弄的。这嘴，哟，那得这得有20多斤吧？对，得有。哎呦，真漂亮，这个狗质量挺好的啊。价格真心想要两个，还能便宜点吗？少了不卖。啊，这么硬气啊，这小伙子，我的天哪！你是不是没挨过社会的毒打？我告诉你，要这个价格，我只能给你3个字：住嘴吧，你老板。